好，谢谢。下一位是宇昌，你用你的吗？哦，我觉得用那边的。好。好，唐凤做了什么？这是到底是正面还是负面的？大家可以自由解读。标题好好那个。好，那好，那个哎，唐凤有来吗？在那边对不对？好，欢迎宇昌。哎，所以我看不到了吗？好，那好，大家好，我是宇昌。那今天其实主要是因为我想大家应该都很好奇，就是唐凤当了政委一年后，他到底 push 了什么东西啦？那有的人可能很关心开放政府，有的人关心开放资料，那这些东西到底有什么议题，有什么进展，以及他到底是不是公关政委，好这件事情。那身为一个关心新议题的新进，这个议题的新进员工，那所以刚好昨天就访了那个唐凤，然后就有了一个小时半，一个小时又四十分钟的访谈，很长哦，然后。我本来想说看过的人会幸福吧，不过谁要看啊，对不对？大家都知道逐字稿很多，到最后根本就是很容易让人就是想睡觉这样子，所以我们需要 think。那我会把我自己在访谈里面得到一些东西稍微汇整一下，然后在旁边开讲。然后呢，那个唐凤也会在旁边接受大家的提问，那所以为了避免有人会认为可能会答非所问，我也会帮忙聚焦这样子，好，那就是来互相伤害啊，好，好，那征求录影跟直播，好，那感谢大家，这样，谢谢。好，谢谢。那最后一位。